BBB Super Channel. BBB Super Channel.作为一个电影工作者，坐在这样一个环境里面，其实心里面有一种苍凉的感觉。一个已然没有观众的戏院，破落的建筑，还有一个视死如归已经五十岁了，离开电影界已经久的人，加上这样的场景，显然就是一个台湾电影史。1998年的2月12号下午3点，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新竹的国民戏院。当初这个戏的名啥物件？啊，娱乐馆。啊，你即摆是恁开始咧搬？对，伊嘛娱乐馆。现在开始咧搬电影？也未。现在哪里搬？我相对而家迄个工业。唔是，我是讲迄个戏拄开始就咧搬电影。啊，咧搬电影。本来就开始搬电影。伊嘛咧搬上少咧，伊甲搬以外。哎，就即久差，你甲知啦。啊，伊个位甲即摆有感觉无？啊，位甲即摆有感觉。位拢变过。永摆是啥物款咧？永摆位较大。较大。较宽吼，啊，毋是有阵仔阁用榻榻米诶，榻榻米伫楼顶，吼安尼哦，啊，恁一撮诶，两撮榻榻米，啊，搭春的椅啊，吼安尼哦，啊，所以你会使到榻榻米顶悬安尼，安尼，啊是啊，啊，迄个就是啥物啊，日本人来按规矩来吼，即停位，迄个榻榻米头，哦。安尼哦，啊，迄个大部分拢搬，迄个你家就差不多，即已经上大间，嘿。啊，讲好了嘞，讲好了是。了后，起码细产品，起码头起码落做，起码是无声的，用电视，啊，咱用灶夹，配到遐啊，不灶夹，啊，用电视就去发明。咱起码来吼，搁先做一摆看，先看电视看嘛，嘿。哦，啊，容易做了，人家等了，咱门开开，你再来做电视。哎，啊，平时看一遍，啊，其他大家做了，伊才喜欢了。讲来听，哎，说明叫迄个罗莎。用麦克风啊，啊，啊，音乐的，遐配乐。啊，音乐咱是用迄个专门音乐哦，后放迄个，啊，后什么，你把音乐接我话做。哦，啊，你家安个放啊咧？啊，你来落雨，后迄个落雨的时间，啊，后迄个放咧头。啊，你用放接话咧？啊，啊，你变讲恁放电影是一个人啊，放迄个声。各位或许看到的是一栋没有人的、到处是野狗的狗屎，或者到处剥落的一个建筑。但是如果我们把岁月推回60年前，这栋欧式建筑的戏院，大概是可以称上当时全省非常豪华的戏院吧。成立之初，我想那种荣耀跟光彩，绝对不输于现在的所谓华纳影城。这栋戏院事实上是当时日据时代的新竹市役所，为了增加火税哈户税，所以决定兴建这一栋戏院。开幕之初，我想整个的设备不像现在这样，而是一个剧场。刚刚开始是榻榻米的，就像我们习惯在电视上看到的香铺场那样的榻榻米的做法，甚至有些人可以在这边或坐或卧或吃东西。那经过几年的改变之后，后来经过整修，它变成有包厢式的，非常欧式的一种剧院。据说每个包厢前面还有放帽子的钩子，所以可见当时来的观众，我想那种水准是很高的，就像我们习惯看的欧洲电影里面出现那种人跟那样的地点。时间随着演变，但是这栋戏院的基本功能一直在，因为它属于
公有的戏院吧，所以他除了放映电影、演戏之外，他通常承担了某些啊公共活动的场所，比如说各种节日庆典。在日据时代，甚至这个地方会变成征兵的时候送人家入伍或是怎样的一个地方。啊，光复之后，这个戏院由新竹市政府接管，然后逐渐改变。在民国34年之后，有一个比较重要的事情，就是这栋戏院加装了冷气。据说那时候是全省第一栋有冷气的戏院。但随着岁月的经过，到了电影逐渐没落吧，这家戏院整个停演啊，已经有十几年了。一直到前几年，大家觉得应该给这个地方一个合理的位置，于是曾经轰轰烈烈的举办了一个以这个场景为主要主角的一个有关电影的活动。然后活动过后，场景寂寞依旧，那样的整个经过跟感觉，我们真的是仿佛看到台湾有关电影的一个历史，从草创、繁荣、萧条到完全的衰败。只是电影永远是人的一个梦，电影在许多年轻人的梦里面大概永远不会死，但这栋建筑已然老去，它的未来到底会变成什么样的模样，没有人知道。唯一知道的是，它大概跟电影越来越远了。当所有戏院都跟电影越来越远的时候，作为一个苍老的电影工作者，前瞻或者回顾都非常茫然。50岁才学做西装，这妈妈可真是活到老学到老，活到老秀到老。从舞台装做到卑南传统服装，到台湾九族的衣饰，爱线服装社如今的绝招是，只要你想得出来的表演服装，他们就做给你看，做给你穿。我们一下来看这勇士是谁？请问一下勇士，你对今天穿这样的衣服有什么感想？帅。台湾念真情，跟大家来博感情。要一个把一辈子最灿烂的青春投资在电影界的人来看一栋戏院的萧条，其实是非常残忍的一件事。很多人问我说：“阿连这两年什么时候才开始在拍电影？”我每次的回答都是说：“不久将来吧。”话又讲回来，真正让我觉得在此刻或是在未来的短时期里面自己不会做电影，大概是应该是一两年前参加威尼斯影展的时候的感觉吧。在威尼斯，我们看到那样一个电影王国，那样一个集体的戏院，就像我们台湾现在的那种影城，12个厅里面我们看不到任何一部意大利电影。我那时候的感觉是，意大利如此，那台湾怎么办呢？那时候一直觉得，为什么不把电影所有的应用的资源用在其他方面？这样的借口也许很多人不以为然，但个人是这样觉得的。我看到国民戏院毁弃成这个样子，看到整个戏院里面我们四处都可以踩到猫的大便或狗的大便的时候，忽然觉得一种奇怪的苍凉。电影已然从大众媒体变成小众媒体的，电影已然被好莱坞全部吞噬了。一个国家除了认真的觉得电影是它一个文化的对外输出的最经济而且快速的表象的话，它才还有一点点希望。这样讲，忽然间又有点伤感起来了。电影已然过去了，但就像我们在之前几集曾经一直强调的，很多传统的东西却是在许多有心人的努力之下，它有一种新的面貌或者新的可能。我们现在要去看的正是这样一个人，事实上他是一个台湾的弱势文化里面的一个典型的代表族群——卑南族。
但在这组里面有一对母子，他们用全心全力保护了，而且也重新创造了属于他们族群的一种传统服装，甚至利用这样的技巧可以帮忙其他人做出在舞台上亮相，或者让他的族人在庆典的时候可以灿烂的上街的一些服装。他们的工作充满了愉悦，当然让我也有机会去扮演一个卑南的满沙浪。第一次觉得满沙浪的意思并不是万沙浪，而是勇士。要不要看看串场人变成勇士的模样？ OK， 我们去卑南村看一对母子，看他们伟大的采访技巧。1998年2月25日，我们在卑南族妇女除草完工祭上，太漂亮的卑南族女孩秀出她们最灿烂的服装，而在这里我们也认识了大家一致公认的卑南传统服装大师莫亚不破不断。不过这样的名字比起伊塞米亚基还难念，所以我们只好还是叫她身份证的名字真修花好了。像现在小学生啊，这个学生啊，应该他们的穿法是这样才对，肚兜穿在上面啊，衣服穿在里面啊，应该是这样，还有脚到那裤裤带，啊，这样少年组的就种花布的，种花布的那个是也是少年组的，应该他们就是穿那个绿色的交道，没有花纹的，但是他们今天都没有带，这个是有，但是这个都是深绿色的，啊，就是这样。那个好像是20岁以下的人呐，哎，就是穿那样的。在这个祭典上，不管男女老幼，大概80%以上衣服是经过他的巧手所缝制出来的。缝对卑南族传统服装来说是小事，卑南服装的特色是爱绣，上衣绣、裙子绣、裤子绣，连内衣里裙、外挂的装饰品全部都要绣。而既然身为爱绣一族的裁缝师，他跟一家人所经营的服装店当然要跟着族群走，因此他干脆就把店名取作爱线服装社。他说卑南族的衣服一言以蔽之，就是爱线。要这样过去哈，织的布都是这么窄，嗯，那衣服相接的时候中间不是有一条缝吗？对对对，他为了隐藏那条缝，就把它绣这些东西上去，就隐藏他的那个丑陋的地方。弟弟吗？啊，是我弟弟。对，做了。我只有一个弟弟。我就是演儿子了。对，做了的。对，做了。哦，你好厉害，好厉害，好厉害。可是，哎，这个女生会不会太大？啊，她是肥肥的一个大号人。邓卫大号人。我以为是照你的 size 做的。像现在小孩，比如说比女儿小的，他们如果要做一个什么东西，他会用原住民的话讲这个吗？会你们用语，比如这个衣服叫什么，他们会讲，会讲吗？会，他们会讲。小孩子还是会讲。不然的话，他们也不用国语怎么讲？就像这个，这个是什么？绑在腿上那块布。这个嘎丁。这个嘎丁啊。我们这个都是用嘎丁，但是用那个。我们都是用罗马字啊，我们是这样写啊。他今天要做几道，这个男的、女的，男的就是很长，长还有女的比较短。这个女的，那当然女的，我们也是学女的啦，啊，做几件啦，我们就这样写啊。讲起曾妈妈的采访生涯，老实说，真是一段传奇。还没有满10岁的时候，我想他就跟卑南族的其他小女孩一样，跟着妈妈奶奶学手工刺绣。初中毕业后，正式拜师学洋裁，然后又陆陆续续的把许多裁缝的18般武艺全部给学上手。或许一双从小就被刺绣功夫训练出来的巧手，加上扎实的裁缝技巧，碰巧又遇到民国70年代风行前台的歌厅秀。曾妈妈当时在台北可红了，虽然自己没有上台，但台上那些争奇斗艳的秀服几乎全是她的作品。曾妈妈说，尤其是那种
游走在穿帮边缘的清凉装，非得有一双极精准的手工，才能让衣服留在人的身上，而且还维持在几乎穿帮又不能穿帮的灰色地带。他会做衣服，他很会弄哦。那我妈妈以前在读书的时候，因为我外婆不会做衣服，她会绣没有错，不过不会做衣服，我外公就帮我妈妈做衣服，学校要穿的衣服，结果他帮他做盘山装，我妈妈不敢穿。他不敢穿，那个时候哈，因为那个时候人家会笑我妈妈是中国人这样。对啊，会笑他是中国人，所以他就穿盘山装的时候，我妈就不敢穿，那个都是我外公做的。那裙子啊，那个时候没有电熨斗哈，他那个折裙有没有？他这样折一折，放在床铺底下垫着。过几天以后，那个衣服就那个裙子就成型了，就可以做了。厉害！他都是他在做。我小的时候和服还是我外公帮我做的。外公帮你做和服、啊？对，我外婆不会做。陈妈妈虽然遗传了外公的手艺，不过对她鼓励最大的还是爸爸。当年陈妈妈从南王到台中市斜阳台，每天来回10公里，非常辛苦。后来是爸爸自己出去到处捡零件或者买零件，拼装出一台自家制的脚踏车，让他骑着上下课。就从这辆脚踏车开始，他越学越多，也越学越严。到了50岁的时候，甚至还从台东坐飞机到台北，来回飞，来回学，学做西装。这个地方有打记号的哈，一定要录起，读书规定管理。好的，说的是这样子。哦，谢谢。好好好，我一直到50多时候，我还去学这个做男装啊、西装啊。嗯。哎，因为我这里啊，有的时候我在台北的时候，我每次做那个舞台装啊，有的时候做那个做魔术。魔术用的那个魔术师啊，他们的衣服啊，里面的很多什么好多机关，也那个西装你必须要会做，那个他们舞台上面的那个西装啊，我们都要做，和那个常委。50岁才学做西装，这妈妈可真是活到老学到老，活到老修到老。从舞台装做到卑南传统服装，到台湾九族的衣饰，爱线服装社如今的绝招是，只要你想得出来的表演服装，他们就做给你看，做给你穿。这不打紧，还有完整的一套售后服务。像东城国小这一套刚交货的跳古镇的舞衣，就是老师设计，画出初样之后，爱线服装社帮忙研究布料、配色、剪裁、缝制。由于从出样到成品之前都是纸上作业，所以今天是秀秀看，看效果，看到底合身否。不行的话，爱线服装社负责到底，修修改改绝对没问题。你们要很小心哈，穿着，因为它子母扣会勾坏衣服，这是绸缎的衣服，很容易勾坏。还有谁的？哦，来来来，你的衣服穿的，不用的。哇，这个这么大件呢、啊？哦，好满意哦，连他们的家长都很满意，因为是红色的，红色的让人家感觉就是很热闹、很喜气，所以他们庙会就叫我们去跳嘛。哎，月底还有一次。里面有东西耶，看一下。哦，槟榔过期了。啊，阿公的。过期的槟榔，阿公的、啊。嗯，这个阿公的，过年的时候。哎呦，这个阿公里面都放槟榔，哎呦。这个哈，为什么要这样蓬蓬？因为我们的舞蹈是有这样蹲跳的，蹲跳的，所以它是必须要蓬蓬。这个谁要用？谢谢奶奶。他已经带那个不用了。哎呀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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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谁要？来来来，你也带。
挂挂在那边哦。挂槟榔的了，你要带驾照的了。驾照，驾照，来来来，你要不要帮奶奶跟那个导演拍照？这边这边，好，我上来这边照也好。妈了个，这勇士是谁？请问一下，勇士，您对今天穿这样的衣服有什么感想？帅。谈汉族的传统服装早已看不见的时候，我们实在难以想象曾妈妈和她一家人，反而为了所谓弱势族群的传统服装忙翻天。妈妈、女儿、儿子、媳妇全上场，连沉默的老爹也一直在屋后安安静静的做道具。然而一到必要的祭典或是场面，全家人更是光光鲜鲜的带头上。哎呀，忙死了，这几乎是曾妈妈的口头禅，但是她忙得开心。她说没办法，我们卑南族就是爱漂亮爱炫。曾妈妈说得有自尊，而卑南的朋友于是就漂亮得有自信。于大姐说，第一次看到心腹就觉得她跟一般来看昆虫的人不一样，她一直看一直看，好像恨不得把昆虫的形象看进脑袋瓜里不想忘。而且人家是用笔写生，她则是用刀在纸上画。台湾念真情，跟大家来博感情。男主的裁缝师，我们现在去看一个属于纸的裁缝师。这样讲好像对他不太客气。记得我们去访问他的时候，他妈妈偷偷告诉我们说，如果他用功读书的话，他现在已经是博士了，因为他非常非常聪明。而这个人却把一张可能只印千字的纸，把它幻化成各种比文字所能传达的更美妙的东西。这样讲好像有点抽象。OK， 底下介绍的是一位纸雕师。我想纸雕对很多人来讲都曾经看过或者有曾经做过经验，但这位先生他可不同了。他把每个所雕出来的东西把它当作学问研究，即便是一只昆虫他都希望做到百分之百的真实。于是我们看他的纸雕作品，非但是一个艺术，而且他简直是一个标本。而这样的人，他的生命便完全在纸上面了。如果你问他爱情，问他婚姻，问他自己未来决定，他大概会盯着那张纸抬头看看你，无法回答你。他真是一个纸的信徒。我们去看看这位怪先生。有一天，如果我们年纪大了，学着剪一张纸做一个竹蜻蜓，人家会说真好，童心未泯，自得其乐。但如果有一个孩子从小就爱做劳作玩纸，而且乐此不疲誓不回头，如果你是他的父母，请老实回答，你将会说什么？他从小的时候都喜欢做劳作，他做弄衣服回来的，衣服都来了，等于外公都这样，平常把时间拢用在这纸雕里，然后做工分。你爱做诶啦，啊，我也爱读书啦。哦，哎呦，爱做诶，从红妈妈到现在还略带抱怨的语气中，
我们似乎了解心腹的这一条路早先走得真不轻松。虽然几年下来，家人从极力反对到默许，到现在大力支持，但我想你也会了解，那绝非主动，而是心腹自己用时间加上毅力和兴趣所累积出来的影响力。现在可好了，爸爸不但把儿子做了老虎面具戴在头上哈哈笑，心腹说爸爸可大方了，常把他量产的纸雕作品免费送给朋友，还附带免费教学，而且骄傲地说结婚竟然设计发明的。洪心腹爱玩纸，不但自己中毒，还巴不得大家一起玩，说动手做才知道其中的乐趣，所以除了固定的教学授课之外，还主动投稿，于是他弟弟念幼稚园的女儿 Ruby 就成为最佳的 model， 负责示范如何 DIY。 来，妹妹做给你看一下。耶，这样子会不会？来，眼睛烫。当初心腹像瞎子摸象，一路自己摸索，他说是很累，但由于自己摸，所以更充实，而且许多经验还非得从一无所有的地方才学得到。到处去，那个那边不会有很多印刷特的那个工厂吗？对，印刷工厂。就一家一家的去问，你们有没有比较习惯纸张？因为那时候这个纸张没有被一个特定的名称，我们来讲一下。像这个叫这种纸叫立格纸，它本身上面一格一格的很粗糙。那像待会靴子用这个做的质感是会比较接近，好，颜色比较接近。用立纹纸做比较接近，它颜色比较接近。可是用如果是用立格纸做的话，它的质感粗犷的力量会表现得比较出来。那有时候作品就是依当下的感觉，例如说我希望给作品。有钱不一定买得到经验，何况是根本没有钱。最初家里反对得要命，能留着兴趣不死已经不错了，跟父母亲要钱发展这样的兴趣别做梦了。所以从国中时期，心腹就了解精神跟面包到底谁重要的道理。为了存钱买材料，早餐不吃是常有的事。执着似乎是心腹的特质，或许现在的人都比较精明聪明，知道见风转舵，知道因地制宜，而心腹的执着相形之下就有一种不合时宜的奇特。不过或许正是这样的特质，许多人就在半同情半感动的情况下跟他成为好朋友，甚至成为他执意制作的后援会。其中一大姐就是其中的一位。这个到底是女儿还是姐妹，我实在搞不清楚，嘿，因为就是同一批。但她变成宠以后就产卵，而且好像有的不用公的，他孤子生子，就一只母的就可以生。姨大姐说，第一次看到心腹，就觉得他跟一般来看昆虫的人不一样。他一直看，一直看，好像恨不得把昆虫的形象看进脑袋瓜里，不想忘。而且人家是用笔写生，他则是用刀在纸上画。而两个人成为好朋友，则是因为心腹送给他一只独角仙开始。这只独角仙有别于姨大姐所见过的任何品种，而且是心腹观察之余用纸用刀雕刻出来的作品。分享成果似乎是心腹创作上的特色，他说这总比孤芳自赏好，于是一旦有了新作品，总不忘拿来跟人家分享，顺便也听听人家的意见。好像比例不大对了。哦，若若我再把它加到。没带来哈，那只蝎子没有。你这边有蝎子吗？你看，我感觉你比例好像是太大了，太胖了。好，不过它也有，倒是很像那个虾子，泰国虾的。哦，晚上可以吃一餐的。我尝一点，因为它各个关节，你看。哦，有几个关节，但是我觉得那个应当注意啊。身体这边是这个头部啦，头部太粗了，因为它头部细一点。对，身体这里。其实哈，我是尾部这边太宽。OK， 安尼，你这主人，你这买用较短，卡买用较短，你大家多住就不会像这种情形。对，中间骨节缩小。你看这个也。
我们问心腹，纸雕创作这么多年，有没有想到放弃这两个字？他想了想，认真地说，没有，只记得刚退伍的时候没有钱也没有工作，生命中只剩下纸雕和朋友。朋友知道他没有钱吃饭，就在每天吃饭前 call 他，用不同的理由和借口找他一起吃饭。心腹说，在台湾他相信只要肯拼，一切就有可能。说像当年为了纸雕还学会做广东粥，在路边摆摊子卖，不放弃就有机会。后来随着出国办个展的次数越来越多，渐渐的就有人慕名而来，请他上课、出书、出光碟，甚至还要他以顾问的身份到工厂指导。纸艺创作就像许多即将或者已经失传的手工艺一般，在现代生活中慢慢失去了舞台。如果想要让它再活过来，唯有利用高科技量产的纸艺半成品，才能透过商业化而让它普及，让人们有兴趣，然后才会慢慢有创意。用电脑去控制它的一个精度呢，达到这个5μm，就是0.5个工字条，它粗细差不多是1/20根头的一个误差值。那所以它的每一把刀的间隔距离可以在3根头之内就有一把刀。看好，像这把小提琴，它中间的这些间距也非常精细。对，好，连一般来讲手歌绝对不会这么均匀哈。那再来讲的话，就是说像我们看哈，像这个高音记号的部分，这个弯弧的动作，传统刀模要弯成这样的弧，入刀光是扎琴的时候，刀就崩开来。那因为这边心腹说，小时候姐姐很会画画，人家问她以后要当什么，她还可以理直气壮地说当画家，而自己爱折纸，可是人家问，她就想不出有个什么合适的名词形容未来的自己。不过还好，往日的孤军终于在去年成立了纸艺协会，让一些找不到适合名词的人有了依归。至于下一个目标，心腹说很想成立纸艺博物馆，他盼望的是有一天台湾能像日本，把纸艺当作是一种民族文化。心腹的坚持好像成了他脸上的标志。他说以前的女朋友曾经要他在纸雕和他两者之间做一个选择，当他选择放弃纸雕的时候，女朋友选择离开他，因为女朋友说他根本是自己在骗自己，而且他也不要成为他生命中的罪人。心腹说女朋友后来嫁给别人了，喜帖还是心腹自己设计制作的，而现在的女朋友根本问都不问，一路支持。他说前前后后想一遍，自己其实还蛮幸运的，自己的人生就像一张纸，自己摸摸捏捏，一刀一刀刻刻画画，至少也刻出了一个自己想要的样子。我喜欢这样的画，把自己当成一张纸，不管已经是什么颜色了，一笔一笔画，一刀一刀的刻，至少也要刻出一个自己的名字，或者一个自己立体的样子。啊，加了迄个姚平叫起来，我讲对这个目睭镜，这个目外遮，我去填四针嘛，啊，我人去拢无解消毒哦，我那汗毛搭白搭淡呢。啊，到尾啊，讲啊好啦，要迄个着我的时，讲连消毒都无，迄个线摕我来，就把你安尼杠杠的，就爱填填，啊，万寿孔解搭嘞，拢无解我药啊，讲安尼 OK 啊。台湾念真情，甲大家来博感情。或许你已经知道，或许你不知道，在20-30年来，台湾跟非洲国家或是南美洲国家的整个外交关系上面，常常有一群人，他们扮演着非常非常重要的角色，而我们通常只在报纸上看到三个字叫农耕队，我们通常很少看到农耕队的人他们在做什么，或者
他们去了做的事情，以及对当地的贡献是什么。也许我们唯有在跟某个国家断交的时候，我们才可以看到报纸上看到说农耕队也跟着回来了。 OK， 我们在今天在民雄那个地方非常巧的碰到一位先生，他几乎他把他的人生里面很灿烂的将近10年的时间放在国外，他就是农耕队的队员之一。他曾经在在非洲以及在南美洲待过，我们今天就跟他聊天。我跟他长得蛮像的，黑黑的，瘦瘦的，但是我不是农耕队，而且他是，而且是技术性的农耕队。阿布拉桑，你好，你好，你好，那拢叫你阿布拉有啊？啊，对对。啊，你的名是啊那大名是哪称呼？我的名叫尤春兰。啊，春兰演戏那名，春兰演戏。春兰啊，对对对。春兰演戏那名。有。你当初有啊？吼，你上海先为什么去这个农耕队？你本来读的跟农业有关系？哦，对，我本身读我都是农业，农，我都是农校毕业。哎，啊，了我个因为我个服务啊，那伫这个农会的这个推广过农业推广教育，哎，所以话我对这个，这个参与这个农耕对这个工作啊，我都感觉讲真有兴趣啦。嗯，啊，尤其一方面较早讲，那做农业的无啥物前途啦。但是到尾啊，政府都开发对这个沿外的工作哈，农业技术沿外的工作，啊，我迄阵啊都感觉真有兴趣来参与这个。啊，伊当初要招这个人是伫透过农会去招的，还是你直接去找农会推广过的人？伊这较早就是讲，咱政府要招这农经队的队员啊，是透过国库农业改良场啊来招考。哦，啊去考试对吧？对，哎，去考试。哎，你你看去考偌多几年？是去考伊内底内容考啥？哦，伊有考一个迄个啊，都田间现场的工课，哎，哦，现做就对了，现做的，哦，看要使这个咱较早用花的铁牛，啊是犁田，吼，用迄个牛弯啊，现代啊，互你犁，哦，啊过来咧，一方面看你的耐力就对了，哦，用一个两手、三手长，啊，互一个骨头，互你30分钟来，互你。你所做的，诶，这个量看偌济，看你的耐力就对。哦，啊，你看要做偌久啊？对对对对对，哎，安尼你表示讲你都吼对这个工作你会当信任嘛？啊，你当初去考的动机是啥？主要动机是啥物件？钱较济还是安怎？第一，算讲安尼啦，较早这个农经都因为你。当然，这是国外吼，伫国外你这个生活上的这个使用这费用啊，拢是以美金为主啦。啊，当时我食头路都一个月吼，讲实在是一个月510块，自己17块啦，我真无钱。啊，较早农这个农业社会，使讲真咱伫咱农村真困苦啦。啊，我家庭咱原来是算农村的子弟。啊，佫算讲收入也无迄个，啊，当然有遮吼，台务口有这诱因，啊，咱大下起号都佮靠这个参与这农经队啊，啊，一方面佫趁钱，一方面就当来国外佚佗安尼。非洲吼，对，即马讲到非洲，第一个非洲的所在是像我去南美洋也相共，迄热带雨林区吼。嘿，使讲你这个寄生虫啦，吼，这个疟疾呀，吼，迄足济。那他拄啊，你都我都无讲对啊去啊。我捌钓两遍，但是拢无安尼真去发作起来就对啦。那迄个有感觉就较紧食药啊。啊，我去底下疟疾，疟疾，疟疾。嘿，人讲马拉利亚，马拉利亚。嘿，我逐日都一定爱食迄个预防的这个药啊。是讲牛啊菌、龟苓，这一定拢爱食。但是哦，咱阮厉害时，有诶情况，即卖若着马拉利亚，着这疟疾诶时啊，会紧张。捌人讲安尼，食了过量啊，啊食了过量，伊这瞳孔会放大，讲啊一时啊，我呾当啊无看路啊啦。嗯。哦，迄就是讲，你食了这药啊，吼。我惊着一直甲推落。嘿，啊，都推落情况好，这拢一个时间前决定这你若着这马拉利亚，拢下晡是4-5点开始着。对寒啊，啊你皮盖较一领都无效，因为较早只老人皮拢知影啦。嗯。吼，这拢因为日本时代都拢有这款的情形，到尾台湾都已经绝症了。嗯。这疟疾都无啊。啊，我你啊哦，所以拢未使你讲啊，你身体较勇，啊都无来按时你食药啊啦。嗯。因为咧钓，我你啊都迄个有诶。两个迄个阿妹厝行，我做伊，迄个感觉足好个。结果伊常大声叫，以前也无爱食，药也无按时食，啊就对啊。迄内温我来定个，就对啊。啊，佫一种上严重个是啥呢？上都好喘忙，好喘忙。哦，非洲也有即款个情。好喘忙个是伊即马吼，伊也钓迄款个是伊
也对这个这血管安尼一直走，嗯，啊，直走，走到你对你安尼这血液这循环直直迄个，啊，你若走你心脏滴肝脏去就歹啊咧吼，啊，上尾也是一个，迄个就走这瞳孔出来，瞳孔就这个走出来出来，迄个目睭就失明，就青明，所以吼这真严重个代志。有厉害情形，就是阮有一个水利技师，厉害是伊去钓到迄个肝病啦，还是伫迄个伫火灾时分一个遗迹，甲肝子尔咧，半当是迄个啊，都肝子半当遗迹啊，啊无像台湾讲四季之分，啊伊啊甲肝子顶冬至就对啦，迄若甲好肝风，迄个像白，迄个白火遐，迄个沙地阿拉伯遐打了沙漠啦，叫吹来遐。这拢会变啊，七阵啊变平江会嘛流啊，平江会也流啊。啊，所以吼，你迄个所在，你较容易钓到迄个肝病、肝病。啊，你怎啊肝病若钓，你也知影检查会出来好。啊，若无吼，你啊，阮就是一个水利技师，本来伊要做总统农场，应该是时间到一段，到尾迄个总统讲啊，这都一挂工课，佫要求伊佫延长四个月回，吼、哦，做好啊，工课做好才转来。结果你啊肝病。当爱死你啊嘛，过身你啊嘛。不过到尾啊，人迄像啊，那总统真好啊。迄、那个总统真好，是伊家伊死了后，我再甲用一只专机派一个特使，当甲押迄个官登来，会使讲真厉害。所以总统是对咱哦，农经对你啊来讲的是真甲咱照顾啦。所以吼、哦，这款呢，就是讲，伫迄个情形，因为非洲的较落后地区，就是讲卫生较歹啦。阮伫遐食迄个哦，倒迄个水的时啊，伊迄原来用香肠的，啊用石锅罐款啊过滤，啊再来吼，食迄个过滤的茶啊。啊无普通你唔敢乌白食。啊，食是伊手啦。伊遐人呢？伊遐食拢无要紧。哦安尼哦。伊遐吼，吼，遐矿白肉足有啊。嗯。遐凊彩遐狗仔底水放起食都无所谓，咱袂杀你啊。哦，人个是一款的土生土长的，离遐迄个环境，人伊就养成迄个起来啊啦。所以你讲现在破病，也是讲马拉利亚来讲的是，你咱的因的这个溃疡，也是迄个啊牛仔菌甲摕着食，伊就好呀。啊，咱就当食几啊遍就食啊。所以你啊，对，咱照顾了上好啦。上好的，所以吼、哦，你啊会使讲，你好、哦，我去啊，就是一届你。你去使迄个用手用手换迄款的耕耘机啊，啊，较早就是爱用教的啊，唔是讲用即马拢用细路的吼，用细路的无啊，真无。啊，教了迄个摇柄叫起来，啊，讲伫这个目睭前，这个目外遮，我去填四针嘛，啊，我人去拢无甲伊消毒哦，我那喊人搭白搭蛋呢。啊，到尾啊，讲啊好啦，要迄个钓我的时，讲连消毒都无，迄个。迄、那个线摕回来就甲你安尼卷卷咧，就爱甜甜的。啊，万寿裤甲伊搭咧，拢无甲伊抹药啊，讲安尼 OK 啊。吼、哦，所以吼、哦，迄生命足无安全的啦。所以吼、哦，我是讲，我那这心要紧，家己本身爱保护自己啦。啊，过来你爱认识讲当地这个医疗吼、哦，爱方便的，你得通去。啊，那无，我捌有一个同事就是安尼嘞，要去上海，就是因为是安怎，迄、那个名称安怎。由来就是以这个大西洋伫海岸线的边个国家，过来迄个国家出产迄个象牙，我都象牙岩。啊，所以伊阵啊参，我一个朋友就是含遐乌人做伙，因当地人做伙去拍啦，拍甲单离迄个分开单，单无多找迄个原路倒转来，迷路去，啊单离遐个是多人，因个乌人可能。拢若伫迄个森林区，拢会做一个迄个叫做草帽吼，啊下一挂茶，因咧茶拢集中带啊，啊到时啊才倒牙灯吼，牙灯遐。结果迄暝讲去困伫迄个所在，拍甲剩一粒青枝，迄粒青枝拢唔敢用，迄边啊利用遐个茶单，拢甲围到外面哩，啊火甲起好多，啊伊够食薰哩吼，啊若无迄个伊就烦恼死。啊！火起好多时，迄暝个拢唔敢困，拢干那顾遐茶，遐火唔通叫动物来走来。惊动物，啊！迄条动物讲拢好来啊！你直直要食啊！所以伫外面吼爱真注意。啊！你即摆情况，你摆起拢家己独立自根生嘛吼，自力更生。啊！你讲起拢我大家拢有够拢十八般武艺。啊！迄阵呢是阮考了伫天母受训的时吼，你无论讲煮食啦、
剃头啦、木工、水泥工、电工，各项拢有啦。有甲讲你你也拄到困难，你有法度家己本身有法度，我去克服这个困难。啊，未歹啊！即马回来了，恁家什么厝要起厝，要牵电梯，要从啥拢会晓。这无专门啊！比如你回来了吼，因为都咱台湾这么方便，你都无继续去家。啊！你即下佫予你一摆机会啦，准讲恁太太答应啦，哦，囡仔也答应啊，你有想要去倒一个所在？哦，即马我若假使讲想要去哦，我是较爱来这个中美洲啦，中美洲，中美洲，中美洲，哥斯达黎加这底啦，吼。我若搭一天光，忽然间去古巴，即马不得卡啦，吼。这算是有。搭一天有啦，规个世界迄个状况拢佫变安尼啦。对啦，对啦，对啦，也是值得的啦。所以这后机会不妨出去行行咧嘛，袂歹啦。因为咱即马会使讲这个。咱国民最近吼生活甲遮许类，出外旅游拢足，会使讲足济啦。啊是讲对这条中美南美这条线路也搁较少啦。我是讲遐感觉讲有真好诶，这个风光会当佚佗。啊，搁另外一面是讲，伊台湾人农业技术倒是讲是，咱地少，啊要饲遮济人，啊所以农业技术一直伫改良嘛。对对对。我个人是感觉是讲，会当甲遮技术供应予大家吼，予全世界人会当用这个技术去生产寡济物件，嘛是一个好处的。哦，晓啦晓啦晓啦。讲起来台湾吼，我会使讲感觉咱的农业技术，过来咱的特性，就是讲吼，无论讲你做较艰苦，咱都会堪伊耐吼，伊耐这款的耐性啦。啊，过来嘞，咱会使讲咱的种苗，是世界会使讲讲起来一流的。所以吼，真济咱像讲这经济啊。拢是伫国内移出去外交的，吼，这真好啊！伫将这政治来，吼，散布世界各国，啊，将咱的民众来提供出来，这是真好啊！对啊，对啊，把自由的种子散布在台湾。对对对对对对对，好，多谢，谢谢谢谢谢谢阿布拉萨，谢谢谢谢。我想各位敏感的观众大概可以看到这个串场人的脸实在有够黑，当然化妆师已经尽他最大的努力把它弄得白一点。录影的现在我刚从仁高山上下来，在那边碰到许多的原住民朋友，台湾的夏天到了，很多人去爬山，原住民朋友希望我能够利用这个机会跟许多朋友讲一句话，当你习惯住在城市或者习惯住在平地的时候，请不要忘了高山的气候不如你所想象的。每年夏季或是夏秋之交，我们从报纸上可以看到非常多山难的消息，而受伤或过世的通常是大学生。这样的讲法好像蛮讽刺的，因为大学生或是受过高等教育的人应该对很多东西更了解，但因为他们相信他们了解所有事情，所以上山去了，把宝贵的生命丢在那边不打紧，但劳累的可能是那些并没有受过非常多教育，但是了解山而且尊重人的生命的原住民朋友们。每年他们要丢掉自己的工作去抢救那些在山上迷失或遭难的人，几年来他们做了非常非常多的事，非常非常多的事情，但曾经被救过的或者曾经在舆论上先腾一时的人，是否曾经回过头去看他们呢？这不是他们讲的，这是我讲的。他们要我讲的只是说，上山的时候台湾的山岳的确美丽，但在美丽的过程中请珍惜生命，生命基本上会比山岳还要美丽。我只是尊重他们的嘱咐，在节目的最后告诉各位这样一个消息。至于我个人，我比较刻薄，我认为如果没有准备就去爬山的人，而要劳累很多人去救他回来的人，应该付费。这样讲一定骂我，但我认为这是应该的。很少在节目的最后讲这样的话，但是随着夏天的来临，我们一起珍惜自己，但也请一起珍惜台湾的高山美景，以及在高山上生活的很多原住民们。下个礼拜再见，祝各位健康平安。
BBB Super Channel。TVB Super Channel。这还要多久啊？哦，因为阿兄开始就有啊，哦，差不多，阮读册进前十多年就有啊，吼，十几年有啊，哦，我读册进前十几年。阵啊，在早期的时阵吼，这校真济学生。啊，就是变讲恁迄落，恁规庄头囡仔在读啊。嘿，规庄头囡仔，啊，尾啊，就是安尼吼，因为遮歹趁钱吼，啊，山上人口流失，嘿，啊，走失了都。即山顶就较无人，啊无人变分校，啊分校了，连分校都无法度，他成立的时阵就变，就废。废校啊呢？啊，你捌读到一间？我读过第一间。你第一间哦？嘿，我第一间。哦。嗯。一年级，唔知到几年级，拢还是拢要第一间。第一间哦。嘿。甲五年哦、喔，拢共经哦，嘿，拢共经，嘿，一年级甲五年拢共经，拢要坐一间。啊，恁同学敢要搁有联络？有啊，同学有联络，每一年拢要搁开同学会。我变珍惜，嘿，恁十几个，才十几个而已，十几个毕业生尔，我拢要搁联络，搁联络，搁联络，嘿，要搁咧相处。啊，同学会开开拢较热闹，拢都。七八成，这回的伊来，我了搁咧讨论讲吼，今年的款迄个同学会，啊要按算讲要召开伫我这个所在。哦，啊，未歹啊，你好，你好，你好，对啊，对啊，就是咧。特别好啊。啊，分有十几个分有奖无？有，分五哦，五哦。台北，安尼哦，台北，包括花莲，全省拢有。一号为准，陈体操队形，三位，好，对齐了。好，体操，预备，预备。啦哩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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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啦哩啦啦啦哩啦啦啦啦哩啦啦哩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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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哩哩啦哩啦啦。我好像疯子一样。我现在所在的又是一个。如果从一个人的过程来看，他可能又是一个已然消失的回忆点。1998年2月27号的下午，我正在台中的一个山上，这个地方叫药山。我所在的位置是一个完全废弃的小学，叫药山国小。其实这个小学是成立于民国60年初期。当时我想住在这边的人家。这小孩都在这边念书吧，那时候通常还有6个班，只是每个班大概10几个人。可是我想是随着整个家庭计划实施得非常好吧，人口越来越少，再加上整个农业的改变，就像老校友的讲法叫偷家较困难，所以人口就外移了。我想就像我老家一样，就像我们所说去的永安国小一样，人开始外移之后小孩子就没有了，于是这个小学慢慢变成分校，分校之后变成没有了。而这样一个地方只留下房子让我们平掉，在十几年后如果它不是经过很好的管理的话，大概也会像很多地方一样荒草漫漫，然后所有的记忆大概只留在老校友的脑筋里面或是他们的心中。不过我想小学基本上是每个人大概最灿烂的一段时间吧，脑筋也最清楚，所以对友情也最珍惜。今天来这边的时候刚好碰到两个老校友竟然在这边聚集，他们已经毕业20几年了，可是他们每年还是举办同学会，十几个人分散在台中、台北、高雄各地，大概做的行业也不一样，但是他们每年还是会定期聚集。我想回忆有时候是依赖这种感情让他
一直留住，或者一直让它变成有意义。伯乐山国小虽然已经废弃了，但是它现在反而变成公共爬山的地方，或者赏鸟的一个非常好的地方。于是老校友们就建议。